好，我叫 Star。 我爸妈给我取这个名字呢，是因为一闪一闪亮晶晶，满天都是小星星，他们希望我能成为这个世界上最亮的那颗星星。而我外公说呢，星星之火可以燎原，希望我可以撩动你们的心。我的梦想呢，是成为 一名 DJ， 播放好听的乐曲给你们听。我是5号 Star。